世界上被广泛使用的汉字究竟是怎么演变来的呢？今天的汉字说故事就要开始喽！汉字说故事 ，The Story of Chinese Characters。Hello， 汉仔。嗨。今天要告诉我们什么字呢？汉仔。咦，汉仔的头发分叉了耶！汉仔，汉仔。汉仔的新发型还蛮有趣的呢。哦，原来是个密，代表丝线的密字，就像一个麻花卷的形状，上面是线头，下面则是线尾。汉仔，甲骨文是3000多年前刻在龟甲兽骨上的文字，是中国目前发现最早使用的文字。之后随着时代演进，使用字体有所不同。这是密的经文，小篆。隶书，楷书，密还可以有这样的联想，蚕所吐出来的细线就是丝。密的甲骨文就像用手拿起系东西的带子，也是纺织品的计量单位。密在很多纺织相关的字里面都可以看到它哦，像是纱布的纱。你们还可以想到哪些呢？下次再跟汉仔学更多的汉字吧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天竺鼠姐姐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下订阅键，这样可以常常看得到我们哦。还想要看到更多精彩的影片的话，也可以看这里。